情歌王李圣杰从未曝光独家变奏版情歌，为你付出那种相信你永远不见，我又何苦勉强自己。这个歌其实唱了很多次，今天是唱了史上的这个8878次，每个人唱歌不管唱几次，你要回到最初的心情跟那个态度。我刚刚连在唱这首歌，其实我还是在发抖。精彩绝伦的艺人交流就在明日之星 Superstar。